珍珠是蒸煮的猪肉叫珍珠，欢乐的珍珠 time，珍珠大师，欢乐的港式饮茶里面的10只排骨，欢乐的是珍珠饭，欢乐的港式。神奇的珍珠米因欢乐制造，台北统一时代百货往微风信义的路上，信义区百货公司贵妇百货里面在那里乱搞，胡言乱语，乱七八糟。